神舟十五号载人飞船飞行乘组由航天员费俊龙、邓清明和张璐组成，费俊龙担任指令长。消息传来，昆山市费俊龙初级中学师生尤为自豪。11月29日，该校掀起了发扬航天精神、学习科技知识的热潮，为中国航天员加油。在昆山市费俊龙初级中学的科技教室内，同学们围坐在一起，在老师的指导下组装飞机和火箭等航模。因为我的梦想是当一名飞行员，我也以中国航天员为榜样，向航天员费俊龙学习，我有信心成为一名飞行员。目前我已经通过了体能测试，接下来我要努力学习，奋发有为，这样我就离自己的梦想更进一步了。我们学生呢，主要有一个社团，那么就是科技创新，然后发挥孩子们的科技创新的意识，培养他们这方面的能力。近年来，昆山市费俊龙初级中学积极参加和承办各级青少年科技比赛，取得了诸多佳绩。同时，学校还常年开设科技创新课程，培养孩子们的创新意识和创新能力。我们为中国天天加油！